欢迎收看《打工人周末不上班》Love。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吃点这个酸梅汤。自己和自己的脾气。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放冰箱里冰一会儿。触摸过一个人孤独的恐惧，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。我跌跌撞撞奔向你，蒸个碗肉，这个也是从家拿的。一个人离去，这个也是八宝饭。我们在一起说过，无论如何一起经历了风雨，平平淡淡，安安静静的老去。我的多肉好长时间没管，这有一颗已经死了，这个已经塞满了，该换盆了。这个才可怜。张同学车胎扎，我得去接他一趟。有点酸菜的，要一半就行。我跌跌撞撞奔向你，你不